亲爱的主啊，今晚我向你坦白我的软弱，明知道我的身体是圣灵的殿，需要充足的休息，但每到夜晚，却总是管不住眼睛，耍手机到深夜。我承认我沉迷其中，是为逃避白天的压力。主啊，求祢赦免我没有看顾好祢所赐的身体。现在，我来到祢的施恩座前，求祢挪去我对手机的依赖和焦虑，让我的心在祢的话语中找到真正的满足与平静。当我按下电源键，放下手机的那一刻，求祢的平安临到我的房间，求祢帮助我今晚能早早的安然躺卧，香甜入睡，让我的身心灵在祢的怀抱中得到全然的恢复。谢谢主耶稣，垂听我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